Cast off. Change Beetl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萨克，是你被游戏耽误的保险业务员。欢迎回到萨克的方舟人事部，密林悍将归来，做一下系列影片。没错，又是 RI 杠八，谁要这一关这么的重要？那继上部影片就是黄大喵的三人信赖队之后呢，今天我们再来推出一个更降智的版本，是的，双人信赖队，只要两个人就可以了。至于使用谁呢，就让我们直接进到我们队伍解析的部分吧。OK， 那以上呢是我使用的队伍吗？当然没有啊，我们要使用这个就是上次才刚出完，然后萨克没有抽到那个蓝人哦。对，我们的鸡翅哥啊，我们的海胆哥啊，用他那个超级厉害的不好说的异体哦，来通关这一关。OK， 就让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对，没错，双人这样就可以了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开场呢，一样先开启二倍速啊，这是降智双人组啊，真的基本上上这两只了，真的是游戏就非常轻松了。好，我们先部署我们鸡翅哥，那攻击位置要朝下哦，这也很重要，待会再跟大家解释为什么。之后呢，我们使用鳄鱼先生，对，苦命劳工把这边的蘑菇给拆掉，这就是我们小羊的最佳站位。之后呢，不要太早把小羊放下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鸡翅哥是攻击回复，所以如果你把小羊太早放下来的话，小羊会帮你打死其他的鳄鱼先生，那这样鸡翅哥就吸不到养分了。那吸不到养分呢，就射不出来。对，没错，各位，吸不到养分就射不出来，这是件很严重的事情哦。所以呢，基本上鸡翅哥因为他开了第二次之后呢，就永久了，所以基本上是有技能就开，比较省哦。对，有技能开就比较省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才可以赶在就是那个壮壮兵就壮壮鳄鱼抵达之前哦，已经开启第二次了。不然的话，如果你在那个时候还没有开启第二次，或者你鸡翅哥的血量不安全的话，那就很容易会翻车哦。好，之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把小王给放下来。对，其实放的有点点慢了，不过没有关系，还算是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OK， 那我们这边就直接开启了，没错，还可以。那鸡翅哥有个被动，就是当他没有攻击之后，两秒他就会恢复最大生命值趴数的血量，所以他是个续战能力非常厉害的干员。这就是为什么这些角色非常降智的原因啊！真的单手一路不需要补师哦，一个人就可以把一路守得好好的。好 ，OK， 看到我们这个壮壮鳄鱼了，不过没有关系。他在鸡翅哥开了二号技能之后呢，就是基本上是完全不是对手。你看，秒马上就秒掉壮壮鳄鱼了。OK， 好，接下来呢，请大家不要担心哦。虽然说王呢会用飞弹攻击，但是这些住在丛里面的原住民嘛，他们的科技水平是很低落的。虽然他们的飞弹呢都是土制炮弹，是没有办法对我们的干员造成太大的伤害的。不信大家看有没有，他的飞弹对鸡翅哥而言根本就是抓痒了。但是他的那个电锯呢非常痛哦，那就是因为飞弹的伤害非常低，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小羊会被他的飞弹给炸死哦。虽然说还是有点痛，不过没有关系。好，我们等到敌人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们再开启火山。对，这样子的话自爆呢就不会把鸡翅给晕眩了。对，那小羊刚好也不会被炸死哦，就是好险小羊不会被炸死，剩下16滴血压血。OK， 那基本上我们解决完王了之后呢，鸡翅哥的血量是健康，那这一关就完完全全没有难度了，就是这一关的双人信赖队的刷法哦，就是这么的简单暴力啊。没有抽到鸡翅真的蛮可惜的，那之后萨克如果要用鸡翅的话，可能就是要跟朋友借了，不过没有关系，这位大佬是金二九十的三号技能专三的鸡翅，应该可以让我用好一段时间了。好啦 ,OK, 以上就是 RI-8 双人信赖队的打法，希望有帮助到大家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咯，拜拜。